那今天是真正是一个物联的时代，我们格力现在正在打造一个全无人化的一个黑灯工厂。那这里面靠什么？就要靠这个 5G 技术。我们从前年就开始在运行一个 5G 工厂，从某一个点上在试运行，现在已经取得很好的效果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时代我们不能逃避，而是应该勇敢地去面对。